酒，少喝是享受，酒杯中倒映着友人的笑容，点点微醺，像生活里的小诗。那一口下肚，温暖的是身体，愉悦的是心情，所有的烦恼仿佛都被抛在了脑后。多喝是忍受，当酒过三巡，话已渐乏，席间开始失去新鲜与乐趣。酒精裹挟着意识渐渐模糊，不仅头昏眼花，连对自我的掌控都在削弱。再喝是难受，醉酒的狼狈无从掩饰，身体不堪重负，次日更是痛苦倍增。酒少时是润滑剂，多时是绊脚石，再多则成了生活中的深坑，叫人难以自拔。色，小碰是快乐，人与人之间的好感是自然的吸引，宛如春风拂过心田。那一点含蓄的欣赏，那一抹克制的怦然心动，像清晨的露珠，晶莹剔透而短暂美好。大碰是麻烦，当界限模糊，追逐与索取失去分寸，麻烦便接踵而至。信任破裂，情感变质，美好的画面被现实的杂乱撕得支离破碎。长碰是负担，将一生的心力困于无尽的纠葛中，不仅伤害自己，也让身边的人痛苦。那种疲惫，犹如背负千斤重担，任凭如何努力，也难以抬头直视未来。色之道，讲的是分寸，守的是初心。迷失于色者，终究会被色所累。财，小财是财富，积少成多，宛如涓涓细流，汇成生活的清泉。它让我们衣食无忧，为梦想提供支持，也为家人带来温暖的依靠。大财是包袱，财富过剩，往往带来更多的责任和纠纷，或是让人陷入贪婪的深渊，或是让家庭因争夺而破裂，得不偿失。在大事糊涂，若心为财所奴役，则人生不再由自己主导。金山银山堆满眼前，却掩盖了内心真正的空虚。富有的外表掩饰不了精神的贫乏。财多虽好，但不守初心，反会为之所困。取之有道，用之有度，才是真正的智慧。气，小气是脾气，生活琐事本无大碍，却因一时的不快化作小小的怨气。但正所谓忍一时风平浪静，小气也可化作调剂生活的点滴。大气是生气，愤怒之下，言语伤人，情绪如洪水般冲毁人与人之间的信任。即使事后懊悔，却也无法弥补，终是给自己和他人带来更多的不快。再大就断气，当怒火难以平息，身心俱疲，健康与生命渐渐流逝。真正能伤害自己的，从来不是他人，而是放不下的情绪。学会管理自己的气，既是爱惜自己，也是珍视他人。酒、色、财、气四堵墙，世人皆在墙中徘徊，墙内风景多姿，却也隐藏着陷阱。若不能掌握分寸，终将为这些墙所困，心灵失去自由，身体遭受磨难。贪酒的人醉倒在杯盏之间，迷色的人耗尽青春和真心，逐财的人背离了本心与初衷，纵气的人烧毁了健康与幸福。若能跳出墙外去，清风拂面，才知墙外风景更旷远。无论酒、色、财、气，若能以平常心待之，皆可化作生活中的调味品。人生的幸福不在于占有多少，而在于能否享受当下，知足常乐。跳出这四堵墙，不做神仙也能逍遥。懂得节制，回归简单，于平凡中自得长寿安康。